大家好，这是一台 6S Plus， 1个小时之前掉入水里，花屏然后黑屏没反应，现在咱们已经修好。这个视频给大家说一下，手机掉入水里应该怎么做。第一时间捞出手机，不管3七21，不管好用不好用，首先把手机关机，去维修店拆机吹干，严重的话还需要清洗，然后维修。不要听别人说的什么放大米袋子里晒太阳，这样都会让你的手机腐蚀更加严重，或者耽误维修的最好时间。我手里的这台机器所有的部分吹干装机之后没有问题，给个双击呗。